岩棉的切割速度有多快呢？我们来试试看。这款岩棉造型切割机的切割速度非常快，每分钟可以切10米，而且切缝很小，只有 0.6毫米，这样就能减少材料的浪费。在切割过程中产生的灰尘也很少，只需要一个吸尘器就可以轻松解决。同时，使用这款机器切割岩棉，金刚石线锯的寿命会更长，切割效果也更好。这款机器可以进行横切、竖切和斜切，操作起来非常方便。我们公司有20年的技术支持，可以为您提供非标定制服务。岩棉造型切割机是我们的主打产品，它具有切割速度快、切缝小、料耗少、灰尘少、金刚石线锯耐用等特点，切割效果非常好，而且操作简单，非常适合岩棉的切割工作。如果您需要岩棉的切割设备，欢迎随时联系我们，我们将为您提供适合您的岩棉造型切割机线锯。